大家好，哈伦、啊、才带你去吃素第四集，我们今天要去哪里呢？我们来到了古来这一间叫做甜品轩的素食馆哦，那我们来一起看看吧。 是一间有非常非常多选择的一个料理店哦，绿色料理哦，它并不是斋馆，但是它都是没有肉的一个料理。哇，真的咯，它的菜单是包罗万有啊，想吃什么都有，大家都可以上网去自己搜寻一下。真的有太多太多选择你从来不会知道原来吃素也可以有这么多好吃的东西。 一句话就是吓死你了。哦，这个是主食的部分，还有另外一本是甜品的，甜品的那个菜单哦。甜品菜单才是真正的重头戏，你们看一下，你们看一下。 哇，像这种有选择困难症的阿伦才来到这里，根本都不懂要怎样办呢、啊？真的不懂、啊。冷的甜品也有，热的甜品也有。哇，豆花、芝麻糊、西米露，哇，一大的一来没有看过的东西，我对不起，我真的太激动了。芒果。呵呵 河粉什么鬼啊？金瓜糯叽叽哇，从来没听过哎、欸，什么叫糯叽叽？哇，太激动了、啊！我！饮料啊什么啊哇！看一下啊，总共有两间分店哦，一间在热包一间在古上次来有人叫了这个，这是我们第二次来哦，我跟大家说一下，还、嗯、有人叫了这个奥利奥起司蛋糕冰，呼、哦。 吃上去真的是回味无穷，整个口水都要爆裂流出来了。<laughs> 不好意思哦，没想要吃素啊？路才也会被挑起了我的食欲。好，我们现在要开始点餐哦，看一下这一间店的整个氛围哦。 非常舒适的环境，客人非常的多，他太流口水的样子了吧？他、啊、还有楼上的座位哟、哦，还没有去过楼上。这里呢，还有一个算是比较精选的一个小菜单哦，看那个烤面包那个种类多到无从下手啊。刚才我们点了什么呢？点了一个什么？你是清汤板面啊？ 哇，还有人点一个清汤板面，难以置信。要心思点不了啊？泰式豆腐饭。泰式豆腐饭。阿里点了一个博 u 哥，g e r 点了一个什么？意大利面。 看到吗？这里有一个一大幅墙的一个像图书馆这样的书架哦，可以让你们自己去拿书。有一些小小的桌游可以玩哦。哦，这个是榴莲豆花哦，非常非常小的一部榴莲哦。诶，没有啦，这边还有榴莲 ice cream 上的，看到吗？哇哦！ 混在一起，又有榴莲 ice cream、榴莲肉、红豆花。嗯。嗯哇。这家、okay, 榴莲 ice cream 很好吃，还有榴莲肉、榴莲 ice cream 跟豆花，很爽哦，冷冷哦。这榴热爱榴莲的私人组已经开动了，有一个不吃榴莲的，在那边吃榴莲为粪土。 秘制椒罗骨扒，白酱意大利面，哇，看起来很可口，很可口哦。我要四两哎。你要，黄不是好色？哦，奶油里浇的 b u 哦，我们来看一下，是么菇啦？ 这是鼓的个哇哦，wow, 看起来很可口，很棒哦。嗯嗯、来，有人叫这一碗清汤板嗯嗯，看一下美食节目现场，哇。那你要吃那、这个 b u r 吗？没有豆腐哦，嗯、泰式豆腐饭哦，哇哦。嗯 这个是我们家有另外一个甜品哦，奥利奥范特西，很紧张，已经吃了一两口。看下阿润才肥肥的肚子，最无聊了。所以呢，这一间素食馆呢。 所有的物都做得很漂亮哦，而且都很好吃。是敖伦一也是很出名的一个素食店。它是素食店的、哦、话，就是无肉的一个餐厅啊、哦嗯。所以呢，嗯，有蛋，但是你可以要求不要放蛋、哦，就看个人喜好啦。过这里呢，真的是一个非常不错的一个用餐的地点哦，环境也好，而且他的员工都很友善亲切。 好，这就是阿伦才带你去吃素的第四集喽。我们下次再见，拜拜。来一个好吃的动作。哪、哦、嗯，个人我们两个人可以一起吃啊，阿<行>、啊、也是不要，来吧。嗯、有个特别的味道。 我们又来到了甜品轩哦！哦，这是芒果凉粉、白雪冰哦，鲍鱼菇白酱面哦，真香啊！

我们走在相思湖畔，何止千年万年？走过十年，轻走长万不变，是那深情的双眼。我们走在相思湖畔，何这千年万。 不是那神情的唤又、嗯、<哇>叫了多一个甜品哦，这个是叫 onde onde 的，就是传统马来小吃糕点做成的冰哦，五颜六色很美呀、啊。 来，最后我们看一下菜单，收据，总共一百零九块一毛。嗯，所以呢，这个甜品轩所有东西都很好吃，但是价格也是算比较贵的那一种吧。香蕉白饭就 <laughs> <laughs> 好。好，讲，下次吃白饭就好，一碗两块，很、哦、划算。嗯